这华灯啊，哇，它这大长得好漂亮啊！又过了谢谢大家好，我是优草。今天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个很棒的营地——起初。这个营地保留了许多大自然的美，是我们家最喜欢的营地之一。来看看接下来的影片吧。这次我们去的营地是位在新竹尖石山上的起初。我们帐篷搭在有许多杉木围绕的森林区。Where is your tent？ 哦，你爸爸买的帐篷。你爸在干嘛？哦，他在切肉肉了。噔噔。ご飯炊ける？ご飯炊いた。すごい。这华灯啊，哇，它这下长得好漂亮啊，好特别啊！森林区有个步道，我们几个小朋友跟大人进来探险。我们发现有衰衣虫，还有台湾特有种的管制攀蜥，它的身体会随着环境变化，是台湾原生种的变色龙。先可以当火车头。这次跟很多小小孩一起出来玩。哇，你们两个都好厉害啊！都走得超远的耶。爸爸晚上做了很多美食，豆豆吃意大利面，吃的衣服上都是。我也帮忙准备早餐。我们还开了演唱会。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，很想出去露营？希望疫情赶快受控制，我们就可以再出来发掘大自然的美。那么我们下次见，拜。